小熊猫和大熊猫是同一个物种吗？小熊猫和大熊猫不是同一个物种，它们只是名字上面有一些联系，但是是两个完全不同的物种。小熊猫是属于小熊猫科的，而大熊猫是熊科的动物。那小熊猫它的分布区域跟大熊猫是有重叠的，所以小熊猫也是大熊猫非常重要的一种伴生动物。除了小熊猫以外，还有川金丝猴、牛羚、红腹锦鸡、亚洲黑熊这样的动物，它们都是中国西南独有的一些濒危动物。